大哥，四哥今天依然寻找着偷走拼卡的机会。拼卡看起来还是那么迷人，趁着没人在，一定要把拼卡弄到手。是猪的啊，不对。猪大师看见我肯定会吓一跳。四哥，四哥，你好，四哥，是我猪大。哦，刚才是什么呀？好奇怪的声音。你吓了我一跳。哦，太酷了。大哥有什么机器的呀？哇哦，让我忽悠他一下。不是每个人都会打嗝的，你懂吗？打嗝？我也想打，我也想。你不行。大家都回来了，把拼卡弄到手的计划又失败了。猪大，我走了。别走，四哥，你还没有告诉我怎么才能打嗝。不是这样啊，也不是这样。猪大，你是在打嗝吗？不是，我只是在模仿。哇哦，幸好不是，如果是真在打嗝，那就糟了。为什么？我听说，如果在太阳落山前还不能止住的话，就要永远永远打下去。哇哦，会永远打嗝，太棒了！我要把这个好消息告诉四哥。乐天宝，那是真的吗？什么？如果到太阳落山之前也止不住打嗝的话，就会永远打嗝。真的？谁说的？原来打嗝那么恐怖。哎，乐天宝又把说过的话给忘记了。好像不是真的，书上说打嗝会自己停下来的，应该是乐天宝弄错了。什么时候才能停下来呀？四哥，四哥，四哥，杜大，你又来看我打嗝了。四哥，告诉你个好消息，如果太阳落山之前你还是止不住打嗝的话，就会永远打下去哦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太阳落山之前止不住的话，就会永远永远打下去。不，太阳都已经到那儿了。哇哦，好耶，四哥，太棒了，你可以永远打下去了。哇哦，四哥，告诉我打嗝的秘诀吧，告诉我吧。哎呀，要快点止住啊。四哥，试试用手捂住鼻子，然后憋气。管用吗？哇，这样做就可以打嗝了呀！四哥，试试伸出舌头做倒立，应该可以止住。真的吗？管用啊！哎，那是做什么呀？成功了！我也要试试。为什么都不管用啊？停止头盔在哪里来着？停止头盔也没有用啊！止不住的话，我就吃不了东西，睡不了觉，发明不了，也没机会开拼卡了。四哥，跟我走吧。不行，你应该跟我走，因为他一直做坏事。
我不想去，总是选择何必当初啊，多去点就好了。四哥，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杜达。这都没关系。这是我的。不就是火腿肠吗？你们都吃了吧。四哥是怎么了？自从开始打嗝后，他变得好奇怪呀。四哥，我能吃这个吗？那个不行。算了，反正我也用不上了。杜达，四哥一号送给你了。我已经不需要它了。真的？哇哦！四哥，你要是每天都打嗝就好了。四哥一号变身！再会了，我的老朋友。哇哦！杜达，你一定要好好爱护四哥一号啊！不是，从现在开始，四哥一号就是杜达二号了。二号？好吧，随你吧。杜达，认识你很高兴，保重，再见了，我的四哥一号。哇哦！杜达，那是下坡。杜达，等等我！杜达去哪里了？可能是被乐天宝说的打嗝的事吓到了吧。我说了什么呀？那是四哥。不是四哥，是杜达。杜达为什么骑着四哥一号呀？就是啊，四哥一号不是四哥最珍惜的发明吗？那不是四哥吗？他在追杜达。天哪，他们快要掉进湖里了。我让你停下，四哥一号不行了。杜达，等我。杜达，停下。杜达，不要啊！我们在飞。杜达和四哥还好吗？不用担心。太惊险了！杜达，你就不能好好骑车吗？都差点掉进湖里了。哎呀，真是受不了你，你知道吗？四哥，不好了，你的打嗝止住了。真的。真的止住了，我的打嗝止住了，太好了，我的打嗝在太阳落山之前止住了。杜达，现在把四个一号还给我。不行，不是送给我了吗？因为打嗝的事情，杜达和四哥都很开心，愉快的一天又过去了。